本来应该从从容容，游刃有余。圣诞静默中，我男子够火。有你就是不错，有你就是不错。没有哎呀，糟了啊！现在是匆匆忙忙，连滚带爬。不过，我还是要把这幅画完成。有男有女，现在是匆匆忙忙，连滚带爬。笑话，你在哽咽什么啦？你在哽咽什么啦？你在哭什么哭啊？没出息。没出息。他曾向往天空，想成为龙啊龙，飞起来像阵风，去远方梦啊梦。外面的舞台中，迷了眼瞳。